一来到位伫新华的呱呱园观光工厂，就会使看到这个大型的彩绘壁。这是业者甲昆山科技大学的学生合作所打造的主题设计，将呱呱园的各种产品打造成为外星人，希望予来参观的民众会使伫趣味当中学习到相关的知识，了解番薯的营养价值。这个是一个地瓜生态的产学合作哈，因为跟昆山科大的学生们，他们帮我们设计那彩绘这个墙，那里面有很多的我们的产品，而且它有很多的命名，而且写了一个故事。这个故事啊，那把地瓜称为外星食物。那来了以后让大家有它来拯救地球，让大家有不一样的观念去认识地瓜。那事实上我们里面有我们的薯条啦、地瓜球啦、冰烤地瓜啦，或是我们另外的各种的地瓜产品都会在里面。那他们有很多命名，其实这个命名也可以。大家集思广益，大家也可以来看一看。那很多的命名，也许我们这里的一个解说的那个墙，我们会有一个解说的方式，让大家去看一下。也希望大家可以来这边多多走走，认识一下地瓜。观光工厂当中也有故事馆，对番薯的种一直到这，拢有专业的知识介绍，互民众会使对番薯有更加深的熟悉。同时，伫馆内也有丰富的番薯产品来使购买。互民众伫熟悉番薯知识的时阵，嘛会使食到好食的产品。但新闻国报以采访报道。